Hello，欢迎回到我们最新一集的中二数学。在上一个影片，我们学了如何门能都干舍不担得登都达啷就就干。现在我们就来检查上一个影片的答案。欢迎你来到中二的第二课，叫做 Pemfaktoran dan Perpecahan Algebra。那这些就是我们这一课会去探索的东西。我们首先来看第一个，也就是 kembangan 扩展。那我们直接来看 contoh satu，它叫我们 kembangkan setiap ungkapan berikut。那 kembangan 呢，通常都会有挂号的。然后你看到一个号码，还有一个挂号，意思是什么？乘，对吗？六要乘这个挂号里面的东西。OK，我把它重抄在下面了啊。要怎样扩展这个 ungkapan 呢？我们会把六乘去给挂号里面的所有舍不担，所以六要乘三，然后这里是加，对不对？我们写回加，然后六要乘4w，千万不要把它写成六乘三。加 4w，错啊！然后你想象，好像我们新年的时候去拜年一样，这个挂号呢就是一个加，然后这个挂号外面的号码就好像你一样，然后你进去拜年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要祝福每一个人，这样你才可以拿到最多的红包吗？所以你要公平的对待，你要乘给每一个号码，所以我们就继续咯，3 6 8，OK，六乘 4w。我们先来处理号码四六二十四，然后本不类五八只有一个，所以就直接写 W。那如果你已经忘了如何做五个半的乘或者是除呢？我建议你回去看之前的影片，中一的五个半 algebra 已经学过了的，我会把那一个 video 的连接放在下面。所以这个 A 的最终答案就是18+24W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 B 啊。B 和 A 唯一的分别在哪里呢？就是它外面的号码有本波列五八了，对不对？外面是3R，所以也是一样的。我们乘进去挂号里面的每一个舍不担，3R 乘 R 减3R 乘 2S。OK，3R 乘 R，如果你还记得的话，会变成3R 刮痧读啊。然后减掉，是我们先处理号码326，r 乘 s 就变成 rs。做完了 b。OK，来我们来看 c 有多一个 negative，所以要加倍小心了。所以一样的东西，negative 5b 会乘 a，negative 5b 会乘 positive 3，所以就等于 negative 5b。乘 a，如果这一步你直接可以看得出 ne 不是 ne 的话，你可以直接写 ne。不过我会一步一步写出来了，加 negative 5b 乘三，OK，negative 5b 乘 a 就变成 negative 5ab，你写 ba 也没问题了哈。加和减不 ne，然后五乘三。是15，然后 B 只有一个，所以直接写上 B，完成了。OK，现在我们来看最后一个 D 啊，有分数在外面，然后挂号里面有三个舍不担，所以一样的东西，我们慢慢一步一步来，公平的要拜年拜完每一个人哦，拜完每一个人，祝贺每一个人。OK，下一行。小心翼翼的啊，不要吃掉这个 negative 啊。negative 2y per 3乘 9y，OK，然后减，我们写下来，然后 negative 2y per 3乘 3z，然后加 negative 2y per 3乘 6x。
OK，这里我们就来玩月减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有分数嘛，一三三三三九，一三三一三三，一三三二三六。你只是处理号码，不要也割掉那个本不类五吧。所以这里呢，我写下来下一行就是 negative 二 y 乘三 y，然后这里捏捏会变薄，二 y 乘 z，ez，薄捏捏，二 y 乘二 x，所以最终答案呢，我会拿到 negative 二三六 y 变瓜沙度啊，加二 yz，再减224 y x 或者 x y 也可以，所以这就是我们最终的答案。所以注意薄薄薄捏捏薄的原理，然后去复习五个半 algebra 的乘法，然后我们在扩展的时候记得公平对待每一个挂号里面的人。那这一个扩展 compound 的方式呢，可以用这个方程式或者是这个原理来总结了，就是当一个括号里面有两个不一样的舍不蛋，在这里它用 x 和 y，然后外面有一个号码，在这里它用 a 来代表，你扩展的时候就会变成 a 乘第一个号码加 a 乘第二个号码。OK，现在是你们尝试的时候了。我知道老师讲了很多次，不过这个 compound 哦，其实也是你们以后的基础来的。所以你看课本特别给多一点练习，所以记得要自己尝试。请暂停一片。好，我希望你已经尝试了，这个就是它的答案了。老师就随便选一题来做，我看到这个一有分数，我就做这一题了。给我直接写在旁边来。你乘进去里面两个呢，你就会拿到 negative r per 8乘 2s 减 negative r per 8乘 8，OK，然后就可以月减了，122 428，188 188，所以这个8已经被处理掉了，所以左边剩下 negative r。乘 s per 4减掉，不是减啊，捏捏是薄 r，所以 negative rs per 4加 r，对了，好，今天的影片就到此为止，我们下一个影片见，拜拜。